让在我们一直有一个疑问，台球里面会有叫左塞或者右塞，但是又有叫顺塞或者反塞。那么这个球型将会帮助你解决顺塞和反塞的理解难题。今天让我们深入来研究一下。我们都知道，垂直击打库边，笔直进去会笔直出来，加左塞会往左边跑，加右塞会往右边跑。那如果以一定的角度击打库边呢？我们以这个球为例，不加塞击打纯高杆，它会刚刚好 K 到黑球。那么我们现在来看看左侧旋转，白球吃库后会是什么效果，也就是顺塞。根据白球轨迹的线路可以看出，顺塞让白球的反射角变小了，同时还让白球产生了加速的效果。我们再打一个右塞，也就是反塞，反塞会让白球的反射角度变大，同时还有减速的效果。你看这个效果的对比就非常明显了。那么我们现在打低杆，正常不加塞低杆是会碰到这颗球的。大家思考一下，现在的顺塞是左塞呢，还是右塞？提示一下，顺塞可以让白球吃库后加速，反塞会减速。是的，那顺塞就是右塞。来看一下，白球加速了，同时反射角也变小了。反塞就是左塞了。来看一下，白球产生了明显的减速效果。从这两个球型也可以看出，用顺塞和反塞的描述方法，我们可以更清晰的去判断白球的速度和反射的角度。如果是在教学的过程当中，也更能够体会到这杆打完后白球想要停的位置。好了，下节课来教一下大家加塞如何瞄准的技巧。想要系统学习，课程哪里找？去看我主页置顶第1条。下课。让在你是不是一遇到这样的球就打不进？有一招特别管用，奥沙利文都在用，那就是对直了趴下去，杆头向左挪动一点点，放心大胆的出杆，就能哐的一声精准打进。是不是很神奇？这就叫做辅助赛。为什么我平时用中杆直接瞄进球点的时候就打不进呢？而这一招却能够这么轻松的打进。平时我们大家是不是练习5分点比较多，对直线球的感觉比较好，10颗进10颗都没有问题。那么在偶尔一次失误的时候，你还记得目标球偏到哪里去了吗？是不是大概会在这个范围里面？我相信这一杆在你趴下去的时候，身位的方向一定是正确的，只是在出杆的时候后手偏动了一点点而已。所以身位对准一个方向之后，其实目标球能被打到的范围区间是有这么大的，而我们平常最熟悉的就是直球的身位，所以像这么小角度范围内的库边球都可以以直球的身位进行入位，用平时熟悉的直球感觉来增强我们的信心。我们之所以打不进主要还是对自己的瞄准不自信，不是害怕偏左了，就是害怕偏右了。所以最后一步最为关键，杆头向左调整完之后，出杆时要感觉直接对准进球点去出杆，有了精确的目标点来引导后手的出杆方向，就更加进一步的增加了安全感，最终就可以轻松的精准打进了。如果是这种角度的话，杆头向右调整一点就可以了，也能轻松打进。角度稍微再大一点也可以。总而言之，在这个范围里面都可以用这种方法。友情提醒，如果直线球没有10颗进10颗能力的人，就不要用这个方法了。好了，下节课继续讲解其他加塞瞄准的技巧。想要系统学习进阶技术，一定要去看看我主页置顶的第1条作品。下课。让在如果你没有练过发力，那你永远不知道不需要任何球杆，在家里也能训练发力，效率绝对不会低于你去球房里训练。下面这套完全无球杆发力训练，你一定要收藏好。动作1：提肘训练，每组30秒，做3组。动作2：小臂中摆训练，每组30秒，做3组。动作3：锁大臂，小臂带手腕手指训练，每组30秒，做3组。动作4：提肘，小臂带腕训练，每组30秒，做3组。你只要练上1周，去到球房将会惊艳众人。如果想深入学习其他台球技术，一定要去看一下我主页置顶的第1条作品。
是不是每一次一想加点杆法走位，球就打不进？其实你原本瞄准好的球，只要后手有微小的偏动，杆头就容易偏离中轴线，白球就会歪得离谱。有什么办法可以让后手不歪吗？有，记住后手的这个每一个部位啊，它的功能都是不一样的。学完这节课，力量大去打高杆也不会歪，力量小低杆也能准进，甚至角度球的准度都会大幅度提升。先来说说手臂的每一个部位的主要功能，首先是大臂，它是负责来锁定球杆的方向的，小臂是来提供出杆的速度，手腕是用来对速度进行补充的。我们需要充分的将各个部位进行独立开来，并通过训练让他们完全熟练，这样就能够让每一个部位自然的衔接起来，打出我们各种出杆不同的需求。首先是大臂，我们需要先能够感受到大臂的方向感。职业选手的大臂往往都是与球杆方向一致的，也就是肩关节和肘关节的连线与球杆的方向完全重合。但是大臂是在头的后方啊，趴下去又看不到，我怎么知道它的方向呢？大家可以通过这个方法来感受一下大臂的方向。找一条直线趴下来，要去感受好像有一根线吊着的感觉。此时将小臂向后提到一定的高度，松掉小臂的力量，小臂就会自然的掉下来。此时啊，去观察球杆前面的部分有没有与这条线重合，如果没有，那就调整一下大臂手肘的角度，往外点往里点都可以，直到小臂摆动起来的时候，球杆能够自然的与直线去重合。此时啊，我们要去记住大臂周围那一圈肌肉的状态感觉，这样你就找到了你大臂的方向感。大部分的出杆歪啊，都是由于大臂在出杆时候的偏移所造成的，所以我们还得去训练大臂它方向的锁定能力。那么锁定主要来源于两块肌肉，一个是连接肩关节的这个上胸部位的肌肉，一个是它背部的这块的肌肉。那么这两个肌肉呢，共同限制了大臂它左右的方向。只有这两块肌肉会将大臂牢牢地锁定在一个方向之中。我们在刚才用第一步的方法找到大臂的方向感后啊，可以去叫上一个小伙伴，在大臂的左右连续的去推一推，去强化一下肌肉的这种锁定力量，再通过在这条直线上进行运杆和出杆，去加强大臂的方向感。经过一段时间的训练，你在实战当中趴下去打球的时候啊，只要一开始瞄准的方向是正确的，你的出杆就都不容易歪了，精准的将目标球打进，并且还能用出自己想要的杆法。下节课我们来讲讲如何加强小臂和手腕加速的功能。想要全面系统学习的靓仔，加入高手班或者大师班，别忘了点我头像发我666哦。下课。靓仔一加杆法就打不进球，主要是没有分清楚手臂每一个部位的主要功能。大臂是负责锁定方向的，也就是负责准度；小臂是负责出杆加速的，也就是杆法效果；手腕是负责速度的补充的。上节课啊，已经学习了如何锁定大臂的方向，这节课就来学习一下小臂和手腕的加速。由于很多人在锁定大臂的时候啊，小臂也会变得非常僵硬，总会感觉发力不顺畅。记住，锁定啊，只是限制大臂的左右摆动，是胸肌和背肌的定型，其他肌肉呢还是需要放松下来。控制小臂向后摆动的主要是三头肌，向前摆动的主要是二头肌。那么趴下去之后，脑子就需要先想着把大臂定型后放松其他肌肉，肌肉啊越放松，发力就越轻松。举个例子，当小臂在向后回杆之后，此时在向前时啊，需要顺着重力的势能去向前。你看啊，这个球杆就像我们的后手一样，后手回到这个地方，把这个力量放掉的时候，它会有一股重力势能。你看，它是这样的一个速度在摆动。好，如果它在这个重力势能往前的时候，我们自然的给它赋予一些力量，那它的速度就会变得更快。来看一下，从这个地方放掉之后，稍微荡一下，它的速度其实就很快了。看到没有？它会有一个顺着这股重力势能去加速的状态，所以你只需要顺着这股力去加上一些速度，打出来的力量就会变得非常扎实。等到各位通过训练啊，感受到这部分之后啊，我们再去加上手腕的翻转时机，会让发力变得更加饱满。手腕它其实非常的灵活，如果完全放松，它是不可控的。所以我们需要在完全放松的状态下，再收紧一点点力。我们先来感受一下啊，一杆没有手腕的出杆，这个只有小臂在摆动，速度是不是感觉很慢、很平稳？接下来我们加上手腕，同样
小臂还是很慢很平稳，可是你会明显的感觉到手腕在这个位置加入发力之后，球杆有一个提速的过程。没看清，再来看一遍。我们来对比一下2次出杆的感觉。是不是感觉到了加入手腕的出杆，发力会变得更加有弹性和穿透力？所以在加杆法的时候啊，手腕所赋予的那一点点速度，会让你的发力变得轻松很多，同时还能让白球退回来的效果变强很多。所以当你发力变轻松之后，在平时加杆法的时候啊，才不会影响到准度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奥沙利文的发力，重点去感受一下他的小臂和手腕、手指的部位，自然的利用了重力势能的这种感觉。好了，想要全面系统学习的靓仔，可以加入我的高手班或者是大师班私教课，别忘了点我头像发我666。下课。